为了让大家在家不无聊，今天老师带大家一起来认识海底最大的生物鲸鱼。大家都知道鲸鱼被称为喷水，对不对？今天老师要跟大家说一个关于鲸鱼会喷水的有趣故事。大家知道吗？很久很久以前，鲸鱼背上有个小小的翅膀哦。鲸鱼会使用那个翅膀飞到天空上。那为什么现在鲸鱼居住在海里面，而且背上是一个洞会喷水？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有这样的由来。鲸鱼是个非常爱吃的贪吃鬼，它可以把整棵苹果树全部一口吃下去。是因为这样吃了太多了，我们鲸鱼长得越来越胖。因为鲸鱼吃的太多了，它把山上有长果实的树全部吃光了。山上的小鸟们都生气地对鲸鱼抱怨说：鲸鱼，鲸鱼，你都把我们东西都吃光光了，至少要留一点给我们啊。好好吃哦！这时候听到了树枝即将要断裂的声音，鲸鱼要断掉了！鲸鱼因为太重了，所以树枝撑不住鲸鱼的重量，要断掉了。鲸鱼发现树快断掉了，它有意识到自己的体重太重了，所以它决定开始减肥。一二三四，他卖力做着伸展操，但是做了体操之后，肚子越来越饿。不好吃。鲸鱼反而吃的东西越来越多，越来越胖。小鸟们终于忍受不住说：这样食物都会被你吃光光。虽然很对不起你，但是还是要请你离开这座山。好吧，我被赶走了，我再去别的地方找食物。鲸鱼拖着沉重的身体，准备要飞到别的岛。但是，扑通！鲸鱼飞不起来了，掉进了海里面。因为他的身体实在是太胖了，完全飞不起来。鲸鱼正紧张的时候，发现，身体竟然变轻了。鲸鱼浮在海面上后，觉得比起在陆地上，感觉在海上轻松多了。鲸鱼笑着说：不用特别的飞。只要用我的尾巴就可以慢慢的向前了，而且海里还有好多鲨鱼可以吃，有吃不完的食物呢。好，我决定暂时要住在海里了。就这样过了一段时间，鲸鱼因为长时间没有使用它的翅膀，所以翅膀脱落了。鲸鱼伤心地说：这样我就不能在天空飞了。这时候，小朋友，你们有看到吗？伤心的鲸鱼，它流出的眼泪不是从眼睛，而是从原本背上翅膀的那个洞流出来的。隔天早上，海鸥们看到了没有翅膀的鲸鱼。鲸鱼，你放弃在天空飞了。没有翅膀的鲸鱼好奇怪哦。听到海鸥这样说的鲸鱼，觉得不甘心，哭了出来，眼泪从它背上的洞喷出了大量的眼泪。海鸥们吓了一大跳，大喊：快逃！因为喷出的眼泪差点喷到了海鸥们。鲸鱼看到自己有这样的力量，也吓了一大跳。在那之后，又过了两天，山里的小鸟们来找鲸鱼，
金鱼，听说你决定住在海里面了。哼，说什么？明明就是你们叫我离开岛的。金鱼用力的在背上使力，咻咻咻咻，从金鱼的背上喷出了又高又多的眼泪，眼泪高到快要接近太阳的地方，竟然出现了彩虹，小鸟们都非常的惊讶。哇，好漂亮哦！金鱼，你好厉害哦！哇，好漂亮的彩虹哦！旁边游来一只女生的金鱼，小鸟说：我来找你的时候遇到了女生金鱼，她也是来找你的。她说也想要像你一样住在海里。金鱼听到这句话，突然觉得好害羞。原来大家都很担心我。这两只金鱼之后就在一起，并生了三只小金鱼。爸爸金鱼对着孩子们说：我们金鱼可以制造彩虹哦，不管是开心的时候或伤心的时候，只要向天空用力喷出眼泪，彩虹就会出现了，所以我们要常常练习哦。这就是金鱼为什么有时候会喷水的原因。其实金鱼是不会在天空飞的哦，金鱼是属于哺乳类，是住在海里面的。会喷水的洞其实是金鱼的鼻子，用肺呼吸的金鱼，当它浮到海面上准备换气的时候，鼻孔吐出来的气遇到冷空气，所以看起来像喷水，实际上并非是喷水，而是在吐气哦。菲菲老师讲完故事了，接下来由 Kenesi 老师带领大家一起进行创作。Hello， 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Kenesi 老师。刚刚菲菲老师讲的故事有没有很精彩呢？超精彩又有趣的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 Kenesi 老师要带你们一起创作画画哦。我们要画可爱又大只的金鱼，还有海底世界哦。那需要哪些材料呢？需要一张空白的图画纸，或是家里有空白的纸也可以哦。还有彩色笔，还有蜡笔。好，那接下来可能是老师要教你们怎么画大只又可爱的金鱼哦。好，跟着可能是老师一起 go。首先，我们先画一条线，分界线。好，再来，我要开始画可爱的金鱼咯。圆圆的头，翘翘的尾巴，再来是圆圆的眼睛，再来是洁白的大牙齿，再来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金鱼会干嘛？它会喷水，对不对？好，要画出喷水的。好，让你们看一下我画的金鱼有没有很可爱呢？哇，再来，底下这些要画什么呢？你有看过海底世界有哪些生物跟动物都可以画出来哦？可能小老师现在要画海草。还有石头，再画一个海草，好，让你们看一下我画的海草。我再来，我要画小鱼，画泡泡，再来，我要画一只海龟，
的脚，海龟有几只脚呢？四只脚，对不对？好，让我们看一下可能喜欢的超可爱的海龟。好，再来哦。天空上面会有什么呢？海鸥。像棉花糖一样的云朵，好，我们看一下可能喜欢的海鸥，还有太阳。我们画完了，我们要来开始着色了哦。金鱼可能想要着的是什么颜色？你们还记得吗？这个是什么颜色 ？Blue。要慢慢着才会很漂亮哦，不能超出线线哦。那小幼班的小朋友宝贝们，可以请爸爸妈妈和你们一同构图创作哦。构图好后，请宝贝涂上漂亮的颜色。那中班大班的宝贝们，你们可以尽情的发挥你们的想象力，把你们脑袋中可爱又大只的金鱼画出来哦。我的海底世界跟可爱的金鱼有没有超漂亮的呢？可能是也期待宝贝们画的金鱼哦。然后你们如果作品画完之后，可以请爸爸妈妈拍照上传到留言处哦，让大家看看你们独一无二的海底世界跟可爱的金鱼哦。嗨，小朋友，刚刚我们已经坐很久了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要起来动一动，跳律动喽！好，跟着老师一起跳哦。